你看，这个是 yes。如果你以后想要表达你喜欢或者愿意，你就拿这个给我看。这个是 no。如果你想表达不愿意或者不喜欢，你就拿这张给我看。不喜欢吃西兰花也没关系，吃点别的吧。我忘记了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就和他生活在了一起。他是我的爱人，也是我的生活导师。和他待在一起的时候，总能让我忘记时间。我每天都在问自己，如果没有了他，我该如何继续生活下去呢？就像之前我说的，伴侣之间出现的问题呢，大多都源于对彼此的不信任，缺乏安全感是导致感情问题的重要因素。多一份理解，少一分争吵。好了，先让我们进一段广告，广告之后不见不散。你的生活中有许多烦恼吗？而你还在为无法排解生活中的苦恼而焦虑吗？跑起来，跑起来！跑步能让你忘记烦恼，跑步能让你永葆青春。赶紧！有时候我真的感觉自己融入了这个世界，我也不否认我总是忘记自己来自哪里，但不得不说，和他在一起的生活真的很快乐。他教我跳舞，教我用 yes 或 no 表达自己的喜好，这让我第一次感觉到自己真的被别人在乎。只不过我实在不是很明白，他到底有多讨厌楼上那个被他贴满 no 的房间。明明只有难吃的西兰花才值得用那么多 no 啊。我常常想，这个世界的一切物品会不会都有他们的情感？又会不会在某一天，有个新的我从空调、冰箱，甚至洗衣机里蹦出来呢？
其实我不愿意承认是我主动打开那个被他贴满了 no 的房间，毕竟收音机里的那个女人说2个人在一起最重要的是信任嘛。但他为什么又把家里所有的电器都断电了呢？他到底在瞒着我什么？难道我真的是从电器里蹦出来的吗？他帮我写的那些 no 又为什么不见了？况且墙上贴着的那些和我长得一模一样的男人根本不是我啊，谁会那么没有品味用筷子夹着西兰花拍照嘛？而那些告别信又是谁写的呢？我有好多疑问，我真想钻进自己的脑子里，把那些麻烦的问题都贴上 no。吃呀，你怎么不吃呢？你不是喜欢吃西兰花吗？没关系，不喜欢你可以说 no 的。吃啊，吃。直到那天，我才知道我是他的第7号。我好像真的是从那个机器里蹦出来的。我现在对西兰花也没那么讨厌了。我很爱他，我也属于他。只不过他好像总有太多烦恼。你说，要是把他拖进洗衣机里再搅一搅，等他重新出来的时候，会不会也变得和我一样快乐呢？或许吧，我也不太清楚哎。